老铁们，是不是看着这台叉车跟普通的双门架叉车没有区别呢？我不说是看不出来的，这款叉车区别于普通的双门架叉车，其主要特点是先起货叉，后起内门架，用于安装管道、风管、卷帘门非常方便，高度不受限制，自由伸缩，尤其是在对高度有要求的空间，起升高度2米到5米可定制，可调节货叉，使用更方便。